防疫期间不能出门，女孩们无聊在家，血拼能力不减反增，每天都有收不完的包裹，除了衣服之外，饰品更是买到不要不要的，但买多了却不知道该怎么收纳，一眼望去简直乱糟糟啊。现在跟着规划师 Ellie 善用五个生活小物，就能简单低成本创造出饰品收纳美观又方便哦。这也是通常店面陈列规划里面也会出现的方式，只要利用一本精装书，那可以少量的折叠里面的页面，那就可以充满气质的方式收纳我们心爱的，比如说戒指啊、耳针，其实这样子收纳起来也是别有一番风味哦。那收纳小屋二呢是药盒，那因为家里长辈应该随处都可以找得到很多药盒，然后你可以拿来收纳一些，比如说戒指啊、项链啊，那它是一格可以装一个饰品。通常我们药盒一下子这样打开来，它会有很多不同的格数，所以其实收纳的量会非常多。然后重点是因为它是扁平式的，所以扁平式它不会有粉尘落下去，然后又非常你可以方便带出门，所以未来开始解封的时候有出门旅游的机会，那你都可以这样子收纳着你的饰品，然后带出去，每天漂漂亮亮的换，然后也非常好用跟好拿哦。其实你会看到中长发，就是你知道过渡期一定会使用到发圈，那常常买一个就是不见一个。在收纳方面，可以透过比如说喝过的保特瓶，或者是我们的卫生纸的卷筒，那甚至比如说现在防疫期间在家跟朋友在线上酒聚啊，有很多那种漂亮的酒瓶，你可以拿来做收纳。那收纳的方式就是把我们的一个发圈，然后就是放上我们的开口，这样子一圈一圈的挂着。那它除了可以当收纳之外，因为我们可能发圈很多颜色嘛，可以拿来做 deco 用，然后透过不同的瓶身高度，非常好做家中或者是卧房中的 deco， 然后也非常好拿得到这样子。那收纳小屋四呢，是没想到的扑克牌。那因为许多商店通常用那个厚纸卡，很多韩制的有没有？Korea 的，就是我们在做那个项链跟那个耳环整组的时候，他们会用厚纸板。那其实现在呢，就是亚洲文化中，就是在过年不易的过程中，家里都会有一个扑克牌，那你就可以拿这个扑克牌，做上面两个斜角，用美工刀做两个斜角的斜切，然后把你的项链跟耳环，如果它是一对的话，你就可以收纳成一副。这个一定是现在应该很少人想到，但未来解封，如果朋友去家里看，你就会非常的时髦，跟觉得你是一个有品味的朋友。其实收纳是这样子的一件事情，就是你要把你的环境留白的程度越大，那尽量可以把它堆在墙面，就是把它挂在收纳在墙面是最好的。如果只是买一个格架就有一点 boring， 那其实家里有多的相框，或者是你到爷爷奶奶之前很多很漂亮很复古的，那都可以拿来做使用。使用的方式呢，就是我们可以找一个软木片，然后放上可能里面可以选一个适合颜色的纸张跟布料，先前可能已经过季的衣服，但面料还是很好的，你可以把它堆叠在上面。那这个小小的 tips， 你的里面的布料一定要大过于你的相框跟布框2公分，对，因为你这样压整的时候它才会是平整的。那你压完之后，你就可以挂上你的耳环啊，或者是你的项链，它就是一幅你专属的首饰画哦，非常漂亮。听完 Ellie 介绍以上五个生活小物的收纳方式，是不是觉得 amazing 呢？不只可以累积大家的品味经验值，还能简单低成本创造出饰品收纳哟。iStyle 下次见，拜。